的不假，你只是证明不能降价。No fight。嘛是来感谢伊的故事，伊很像在 battle 2代人或3代人 battle 迄个感觉。我 battle 就是一点仔饶舌，有一点点呛，但是因为是家庭，咱卖甲写讲，咱即摆做流行用 diss 的方式，咱唔通做，咱做幽默一点，有一点小地狱梗，咱无遐济啊，这样好不好？就好。我最后写的是讲上水的安排，无买，就是你要弄到大家都不要相处吗？无买是咱定下讲的口语嘛。我哥哥2个人，咱定下就是讲到最后是无买啊，你不爱买啊，就差不多都是这个口气。但是因为我们口气也不是骂人，所以伫厝内无买是一个定用的话。